你自己说清楚怎么回事。 我那天真的没有去，因为我身体不舒服，但我真的不好，就是说我不去，我不好这样说，我肯定就是特别委婉。去的时候到了门口，我说我真的身体不舒服，今天不方便，然后他们就开车把我送回去。陈哥呢？陈哥他们去了。陈哥去了。对，陈哥。这件事情当中你不相信的是哪一点？是他有没有去泡温泉，还是你觉得他做了什么你对不起你的事儿？都有。你都认为？对。如果这件事给你解开了心结呢？我觉得还是说算了。啊。亲爱的。来，你别说话了。接通陈哥。喂，喂，你好，是陈浩吗？你哪位啊？完美告白的录制现场。喂，陈哥，我是洪雅。洪雅。真的不好意思打扰你。我不知道你还记不记得上个月8号我们出去吃饭。我和于翔有点小误会，因为那天我没回家，我希望你能给他解释一下，那天我到底有没有和你去泡温泉？小鱼跟你在一起是吧？对对对。哦。那个小月跟你说哈，那天是那天喝多了，是喝多点酒。后来那个我几个朋友说去泡温泉，然后当时那个洪雅是把我们送到那个，然后他说他那个不太方便，就回去了。你觉得你的这个干妹妹啊，洪雅啊，是个什么样的女人呢？这个怎么说呢？我这样吧，我问两个问题好吧？这两个问题，一个是帮小鱼问。如果有冒犯的话，你不要介意啊。你跟洪雅除了哥哥和妹妹的关系之外，没有其他的关系吧？这个绝对没有。你有妻子了是吗？因为我自己是已经结了婚的了。好，这个绝对没有。好，第二，如果洪雅是你自己的妻子或者是妹妹，以往在你和洪雅出去在应酬的过程当中，你会认为有什么不妥的地方吗？也没有什么不妥的，因为他洪雅这个他是比较热情，但是我觉得洪雅是一个还是真的是比较有原则的人。他特别聪明啊。好，谢谢你啊。再见。陈哥再见。多有礼貌。陈哥再见。聪明这两个字实在是点出了有些做销售人员的精髓。像这样的女销售人员天天游走在刀尖上，他觉得自己可以很聪明，可以在获得利润的同时及时的抽身，但他不知道他每天遇见的可能都是些老狐狸。你总有失足的时候，但到那一刻的时候，你才会认为聪明反被聪明误，但为时晚矣。这个女生冒险冒习惯了，她没有失过鞋，所以她认为一切都是安全的。但是恰恰基于现在有一些女孩子认为，我在奋斗的路途过程当中，以一个人生活非常苦，难以适应，生活残酷为由，而不断地让自己去忍受一些不尊重自己的行为。但是你要知道，这样的行为一旦突破了，你这辈子都会后悔。